如果开头放连续的后饰，结尾放压缩后饰，就会出现这样的效果。欢迎回来。那如果我们在做短片的时候，开头不直接开门见山，非要在开头加一点这种快闪和乱甩的素材的话，那一定要把音效设计好。这种看似乱七八糟的素材拼接在一起，音效设计其实是有规律和技巧的。今天呢，就给大家带来这种音效的设计技巧，可以先点赞收藏。这段快切呢，我把它分成两部分，我们先看第一部分，有汽车的部分。首先呢，我们看有汽车的部分，它是分段出现的。那么我们首先要搭配拟声，这个拟声呢也应该把它切断，这就是我说的第一个技巧，就是拟声切断。比如这里我就把这一段汽车引擎轰鸣声从不同位置随机分成了3段，搭配在这里，大家听一下。切断的引擎声和画面匹配上，同时呢也符合快切的逻辑。好，拟声搭设完毕了，那下一步我们就可以用一些故障音或者科技类的这种氛围音来加强一下这一段的声音的氛围和厚度。我们在音效库8短剧微电影音效里找到故障或者科技音效铺在拟声的下方，这样氛围和厚度有了，质感也就有了。所以这里的技巧就是切断的拟声加厚度氛围音。好，我们一起听一下。再看第二部分是无汽车的部分是一些房子轮胎相关的镜头。那这部分的快闪镜头呢，我们就可以开头用连续的后饰，然后结尾用压缩的后饰来搭配。我们在音效库1转场过渡里找到8号文件夹连续后饰里，我们挑选一个放在开头。然后在13号文件夹的段落或片尾里面找一个压缩结束的后饰放在这个片段的末尾，然后我们听一下。我们发现这里还有这种胶片灼烧的这种效果，那么我们还可以加一个胶片声或者开关声来强调一下它的效果。好，第二部分音效设计就完毕了，所以这里的音效设计技巧就是开头的是连续后饰，结尾是压缩的后饰。我们整个听一下。My name is Melanie Reddick and I'm好，通过这个案例的技巧呢，我们可以看出，如果你在做短片的时候，开头想插入一些这样的快闪或者是乱甩的这种素材来加强一下质感，那么素材是如果不加音效的话，它的质感是很难体现出来的。如果说通过我们的这种方式，比如说切断的拟声加上氛围音，或者是效果音加氛围音的前后搭配组合，就可以把这种开头的快闪和乱甩的素材，把它的效果做出来这是一段宝马汽车的广告，它的片名叫安全岛的这么一个开头部分，我把它的音效设计通过刚才的这种方式给大家拉片分析出来，希望能够帮到你，好吧，我们下期见。